新闻的头一条来看，这个女医工真悍，伫台湾做赤下身啊，做无牌的外科医生。移民署台中专勤队接到检举，有一个印尼籍失联的女义工，伫台中市一间厝，甲人创喙齿，讲专门帮因印尼共乡的义工来挽喙齿、补喙齿，收费真便宜，一起的假喙齿才收3000块。但是伊创喙齿的一寡假丝甲药啊，来路不明，挽喙齿，佫疑似是用迄种生生的虎头眼啊。专勤队就问掠人的时阵，这个女义工当咧帮共乡的调整假喙齿，设备真简单，都掺诊疗椅，拢是迄种铺凉树仔的梯椅。印尼籍义工倒伫咧诊疗床矫正喙齿，这个遮无亲像贴个诊所，无专业灯火，嘛无消毒器材，倒诊疗床阁是一了铺草草凉椅。啊，甲伊调整假腿是一个失联的印尼籍查某义工，根本毋是体科医师。这什么东西？一样哦，在前面一样。这个查某义工毋是体科医师，嘛无相关的专业证照，伫咧东协广场家己做的公务内底进来源不明的医疗器材含量剂，来甲伊共乡的处理喙齿。互专勤队上惊一条的，就是这挽喙齿的假丝，佮敢若是骗子，有几若支佮用甲新鲜。对，太夸张了啦！那太残忍了，那个很危险呢，牙齿就是对我们的很重要啊，就是不可以去乱去看这样子。这个查某义工为了招人客，伫咧人们车顶形影片拍广告，抛出治疗前后的相片比对，加上收费真俗五，喙齿美白敢若收新台币500，一支假套敢若收3000，含路口牌体科医师500万的收费是差120倍，剩20-30个印尼籍义工去找伊用喙齿。冒牌牙医也坦诚自己做的牙齿强度不如一般的假牙，完全是重看不重用。查某义工专工经义工休假日，逐礼拜敢若做8日礼拜2工，一个月做8工，一个月只着赚3万块。不过伊违反做体科工会，用的假丝，嘛毋知是为倒位来下，应该是真太高佮兼无卫生，所以这个查某义工叫伊违反医师法，互移送侦办，嘛提起公诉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hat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